Hello， 我是你台爸。嗨，我是卡卡妈，又来到我们的刮刮卡时间啦、啊！台彩乐在八月二十号又推出了两款新的刮卡，有这个惊喜圆满，还有一千万大富翁哦。你会发现有兔子在吃月饼哦，太应景啊！中秋节快到了，还有这一张一千块哦，过年才刮的东西哦。对呀、啊，我们现在开始快刮啦！快刮之前呢，记得帮我先订阅订阅哦。我们先来刮两百块的惊喜圆满哦，它的头奖呢是两百万，还有超过二十六万个一千块以上的奖项哦。那这次的选号呢是二十六跟三十七，我们先来刮二十六号。这个玩法非常的简单，又是幸运号码对你的号码，对，就会得到该奖金了。另外刮出什么？对，什么中文吉祥符号，就可以得到一千块哦。吉祥词符号，符号是怎样？是有中文字就可以的吗？是有动作的符号吗？鞠躬或是恭喜恭喜的吗？符号吗？还是比中指？那是吉祥吗？对你来说吉祥是吗？要吉祥，对不对？来，来了，等下刮到的。我们号码是多少？幸运号码十五在哪里？十五号跟二十三，还有一个总共三个号码，三个号码哦，十五、二三、二十，来刮到第一个十九， 19, 没有，才两百块，十一，三百，十一，没有，三十号，五千，二十四号，三十。五十块的南瓜是不是？对，等下拿个十块来。拿十块来就好刮。怎么这个滑滑的？好，等下再拿十块。十八，看你很难刮的感觉。之后二十一，旁边是什么？二什么？没。哇。二十七。二七。啊，我以为二十三呢。对啊，这么多二。差一点呢。这样都没中。没有啦，还有多少？左边还有吗？十六。怎么都差一号啊？对啊，故意的嘛。二十八，月饼呢？符号呢？最后一个，十二。哦哦，这张没中了。没有了，应该。哇，那这张就没中啦。这张没有。之后来刮三十七号，换了个十块，风水就不一样了。啊，这个比较轻吗？对啊，这个比较好刮。几号？十五、十六。十五、十六、二七，哎，刚刚有二七，刚刚有十五啊！来啊，来个二十九、十四、十一，怎么又有十一啊？不是换个运了吗？换个钱，前四个都没有。那把所有铜板都拿来换。二十二，等一下再换个五块来。二十三，刚刚有二十三要不来，现在才来。对啊，刚才的号码。干嘛？二十一、二十八，这么多二就是没有你要的二十七。十七哦，还十七不是二七？十七哦，又刮完嘞！啊，来，这么多号码都没有，哦哦，二六二十，哦哦，这张又没中了，没中啦！最后来到我最期待的一千块哦，这次选号是五号哦，然后它有三个头奖一千万哦，三个机会而已，三个头奖。三个，对啊，三个一千万啊，对啊，才三个，然后超过五十一万个两千块以上的奖项，我们就拼那个两千块就好了，五十一万个哦。它有五个游戏哦，好来，来第一个，你的号码对中幸运号码，其实很简单的，这不是跟那个过年一样吗？今天怎么都对不到号码？零，这有几个号码？幸运号码有几个？九，两个号码，零八零九，第一个六，第二个五。我们刮的经验是，通常你不要先中小的，是吗？不是小的，很多很多很多就，对，除非小的很多很多，像过年那一次嘛，不然就是大奖他们都会在集中一个号码而已。三，你这样讲，你不要说不要中好不好？所以你看，这样没有中的话，你就会期望大奖，等下就是吗？等下就会有大奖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游戏二喽，画出三个相同符号哦，来三个相同的，有三个了没？有两个了。完了，那你这样大奖都没了。说不定上面是多少钱啊？两千块，对不对？来来来，两千万啊！真的两千块？两千块，哎呀！对，没有两千万啊！我讲错了，这是一千万，不是两千万，好吗？来，我们已经得到了五十一万个其中一个了，两千块。耶，我就是五十一万。那通常这一张就差不多就是这样，两千块，就这样了。对，我讲的就是这样。
你不要这样，除非你每一区都2000块、2000块。好了好了，不要讲太快。对呀、啊，我还没刮完嘞、欸，兄弟。搞不好后面还有2000块，对不对？来，之后游戏三，你的号码对中幸运号码19、17，怎么好像刚刚的号码？19、17啊。我的号码13、15、12。有没有觉得我刮得很轻快？还是因为有还是拿一块更轻了，对不对？50块你觉得太重？17、19，没有。好了，最后一区，还有两区，还有两区。游戏四，刮出3个金额，再一样吗？一样的金额，来5000、10000、100万，不是100万哎、欸，100万，我以为1000万，又来了，又有100万了，很多个1000万。5000，还有5000吗？没有啦。哎呀，吓死我！1000万，我以为要差一个零呢、欸。他通常不会这样配的啦，不会有那种哎呀。游戏五吧，你的号码15。哎、欸，不是，我的号码在这边。26-24。来。啊，这两个都没中了，25-28，23。再中一个吧。20，通常都是这样子啦。好，真的就没有了，就是2000块。耶、yeah, ，就只有刮这个三个一样的呆萌钻石2000块。又要 Q 啊 Q 的时间啦、啊，第一张惊喜圆满，没中奖。第二张没中奖都没有音乐，对不对？没中奖，好来了，音乐来了。噔噔噔噔噔，2000块，来，我们直接做结尾吧。好啦，那我们这次总共花了1400块，然后这次有赚呢、欸，有赚了，赚了这个2000块，2000块，这样子2000扣掉1400，要这样赚600块啊，600块啊，不错啦，哎呀、啊，还不错的结尾啦，嗯，好吧，这次我们的影片就到这边喽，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订阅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